弟，我现在在上海的市中心，你看有一辆加长的老爷车，是黑色牌照的，进了这个三层楼的别墅里面，这可是上海的市中心啊！你说住在这样房子里面的人是什么样的人？正好我有一个大哥住在这里面，咱们去一探究竟，看看这样的人过着什么样的生活。Hello， 他大哥，哎呀，今天我们想带着观众一起去你家的房子里面逛一逛，来，可以吗？走，兄弟们。你们敢想象吗？这可是上海的市中心，有这么一栋宅子。那目前这个房子的行情是，这个大概六个目标吧。打扰了，太夸张了。庞皮亚克火鸟、凯迪拉克、DV、酷 AZ， 它是什么历史呢？酷 AZ 90年代它也是拍卖的，16万起拍，10000一轿。我当年这个车牌是18万，等于上海一套房。哇。黑牌照是什么意思呢？这很少见啊。黑牌照，我就不说了。大家去猜，大家有知道的可以打在屏幕里面。咱们就直接逛房子。我很好奇这种精致的男人的生活是什么样，走进去看一下。哇塞，兄弟们，我第一次进别人家，感觉像进一个博物馆。都是百年以上的。这个钟呢，是我在英国一个古董商那边，它是产自于1840几。所以说这个钟比我爷爷的爷爷都要大。壁炉，老房子啊，其实壁炉它是有文化的，这个打开以后可以烧，而且里面啊有100年前的哦，这是灰，这是100年前的灰。哎，我们来尝一下100年前的灰是什么味道啊？鸡肉味干货。小龙啊，给你看一下东西，280件的纯银餐具。你平时吃饭用的？对，而且它将近有几个世纪的历史，每一把它都有满满的使用痕迹。哇，说明是以前是一个很大的家族他在用。很多人说这个上面有几个世纪人的口水，那这说不定几千年以后上面记载了人类的 DNA， 对吧？对，长见识了。今天唐大哥，听说你二楼有一个非常神秘的图书馆，是真的假的？一般家里的图书馆你们都见过，但是哈利波特的图书馆你们见过吗？走，一探究竟。欢迎来到哈利波特图书馆。哇，这不能用惊艳来形容，这真的是惊吓。这个是100年前的音响娱乐系统，这个不是电锯啊，这个就是100年前的 CD， 上面每一个元素就是一个音符。哇，这个太浪漫了，有一种错觉，就仿佛穿越到那个年代。然后我浑身鸡皮疙瘩现在是一直在起的，你知道吗？ Nice， 咱们继续。这用的是蔡司的潜望式望远镜，就是说的直白一点，就是用来看街对面的小姐姐的。对了，对吧？您演示一下给我看一下，好吧？有榜一，哎呦！这个是我几年前在英国一个路边古董店买来的，它其实是个路灯，就让它有点像那种，对，像神树那种感觉，对吧？看一下这个，就是一个小号的望远镜，要收费的是吗？啊，丢进去。神奇啊！听音乐不能白嫖，尊重艺术。小龙啊，我这里有个镇宅之宝，这是一个收银机 ，A B D E H K， 每个收银员一把钥匙，相对打开下面的收银员。这里面我告诉你，有个好东西。哇，这都是什么东西？这个是什么？100年前的收银条。哎，这有个电话号码啊！哎，这个能不能给你看？这谁的电话号码？玛丽莲梦露。我买这台机器就是为了这个的号码。我真的上面写着玛丽莲梦露啊！啊，你给他打过电话吗？好，那咱们继续上楼看一下。走，上面的螳螂机、站在这里朝下面看，你想到了什么？我想到了玛丽莲梦露。开个玩笑。你老实说，你今天到我这里鸡皮疙瘩起来几次？鸡皮疙瘩一直竖着。小龙啊，今天带你去上海最热闹的地方外滩跑一圈。开这个车吗？走。开一台90年代的跑车去上海的外滩，是一种什么样的体验？走。